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钓鱼记。上次钓到哪里去？上次钓到等级3，好，这次钓到等级随便的，等级7好了。我又来了，附魔钓竿。好吧，算了。烂了。丢掉。好久不，好久哟，蹲着。哦，今天钓附魔都还不错，会不会钓到附魔书呢？附魔书，我钓到附魔书了。荷叶。什么？玻璃瓶。哦，我钓到马鞍了。哔哔哔哔哔，好了，拜拜。